2026年4月15日，美国陆军航空协会年度会议上，一幕震撼全球军迷圈的场面悄然上演。陆军部副部长麦克·奥巴达尔站在纳什维尔会议中心的主席台上，正式揭开了下一代远程突击飞行器的神秘面纱。MV-75夏研2诞生了，消息一出，全网炸锅，马上就遭到很多外界发出质疑，说陆军为什么要搞轻转旋翼？这不就是鱼鹰的山寨版吗？黑鹰不香吗？飞了快50年了，又稳又便宜，为什么要换呢？这种飞机结构那么复杂，V2鱼鹰当年摔了多少架？夏研不会重蹈覆辙吧？这些问题问得很直接，但也问到了核心争议上。接下来我们就一起分析一下，陆军为什么非要砸700亿美金搞这架飞机？轻转旋翼到底高明在哪儿？它跟黑鹰、鱼鹰、俄罗斯的卡5-2比，谁更强？未来战场会因为这架飞机彻底变天吗？明明有人说直升机已经过时了，为什么美国陆军偏偏把宝压在他身上？今天就带各位走进这架浴火重生的空中猛兽 MV-75夏研2背后的故事。要聊这件事，得先从一个名字说起。夏研这2个字在美国陆军航空兵历史上有着极其特殊的地位。上世纪60年代，洛克希德公司研发的 AH-56 夏研攻击直升机堪称那个时代的黑科技，它能以超过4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飞行，配备尾推螺旋桨和复合式旋翼系统，速度快到让同期所有直升机望尘莫及，连当时苏联的米24雌鹿在它面前都像一只笨拙的野牛。但这匹烈马终究没能驯服，技术故障、项目管理混乱、预算超支，最终美国陆军在1972年忍痛取消了 AH-56 项目，转向了后来的 AH-64 阿帕奇，这一等就是60年。60年后，夏研这个名字再次被点亮，这一次他不再是生不逢时的悲剧主角，而是以轻转旋翼机的全新姿态归来。在2026年4月15日的陆军航空协会年度会议上，奥巴达尔副部长当众揭开了 MV-75夏研2的面纱，台下坐着的是北夏研部落和夏研阿拉帕霍部落的代表。奥巴达尔说了这样一句话：夏研部落在战场上曾被美军视为最强大、最自律的对手，从战争到互相尊重，再到爱国服务的传承，美国陆军很荣幸将这勇士精神寄托在 MV-75的飞行员身上。翻译一下就是，当年的敌人如今成了我战机上最尊重的名字。这份跨越近100年的羁绊比任何好莱坞剧本都更燃。美国陆军从超过500个候选部落名称中精心挑选，最终选择了夏研，因为这个名字本身就代表着速度、航程、适应能力和自部署能力，与 MV-75 的设计基因完美契合，这就叫传承。情怀讲完了，下面我们讲点硬核的。先看一组残酷的数字 ，UH-60 黑鹰从1979年服役至今，已经飞了快50年，最高时速292公里，航程603公里，载11名全副武装的士兵。放在当年，这是顶尖水平，但放在今天的战场上，这组数字几乎就是给敌人送人头。大家可以回顾一下俄乌战场上的真实画面。2025年俄乌冲突爆发后，俄罗斯陆军航空兵损失惨重。据公开渠道统计，包括 ORX 开源情报和英国国防部阅读简报，在冲突的前4年里，俄罗斯损失了超过280架直升机，其中光卡52和米28就损失了上百架。为什么？答案很简单，直升机太慢了，太脆了，也太近了。卡52和米28这些俄罗斯主力直升机最高时速仅约300公里，作战半径只有180公里左右，这就意味着他们必须在敌方防空火力的打击范围内活动。而现代战场上，单兵防空导弹遍地开花，无人机满天飞，卡52这种活靶子飞进去，运气好能回来，运气不好就被打下来。相信各位观众在新闻里都看过俄军直升机低空打火箭弹宿舍的惨状。由于没有精确制导武器，他们必须飞到很近的距离才能开火，结果被乌克兰的便携式防空导弹一发入魂。心疼乌克兰士兵，也同情那些被当作炮灰的俄军飞行员。那么陆军到底需要什么？答案已经很明显了，需要一种飞得更快、飞得更远、装得更多、活得更久的新型飞行器。这就是 MV-75夏研2诞生的全部理由。根据美国陆军官方2026年4月公布的数据， MV-75夏研2的巡航速度可达320英里每小时，约515公里每小时，比高铁还快。相较黑鹰更是能减少近一半的时间，作战航程长达920英里，约1480公里，几乎是 UH-60 黑鹰速度和航程的2倍。这组枯燥数字背后的意义，
就是黑鹰刚从美军基地起飞，还没飞到前线，对面防空雷达就已经能锁定到它了。而夏言飞同样一段距离，不仅时间缩短一半，还能绕个弯兜个圈，甚至在敌人完全不知道他要来的时候，就已经出现在头顶，这就是代差。你还在用黑鹰炮通勤的时候，夏言已经在开私人飞机了。我们不妨做一个简单的战略模拟，假设在波罗的海地区，美国需要从德国拉姆施泰因空军基地向爱沙尼亚前线输送一个连的突击部队，用黑鹰直升机需要在中途降落加油至少2次，每次降落都是被敌方伏击的风险窗口，全程耗时超过6小时。而用 MV75 夏言可以从德国直接起飞，空中不落地加油，3个小时内抵达目标区域，而且可以绕开俄军部署在加里宁格勒的 S-400 防空覆盖区，从侧翼插入。这不是科幻，是2026年的现实。它不仅速度快到可以在敌方防空火力窗口内一闪而过，航程也大到可以从安全的后方基地起飞，直接突袭到敌军腹地，并且美军还在研究隐身版本的夏言，进一步降低被雷达发现的风险。有的观众朋友就要好奇了，那俄罗斯在战场上吃了这么多瘪，有没有类似的计划呢？有的，叫 PKAA。 俄罗斯曾宣称要搞一款高速突击直升机，目标速度达到400公里每小时以上。但根据2025年俄罗斯国防部泄露的内部报告，该项目由于资金不足和技术瓶颈，已经被无限期搁置，甚至全尺寸模型都没造出来。他们连自家卡五二的零件都要从洗衣机里拆，更别提搞出夏言这种级别的装备了。反观美国，夏言已经进入工程制造开发阶段，首飞就在今年，这就是差距。看到这些重磅消息后，新来的朋友可能会有疑惑，速度翻倍、航程翻倍靠的是什么？而懂行的观众则会脱口而出轻转旋翼技术。为了防止没听说过这项技术的新观众一头雾水，下面我们一起来拆解一下这个听起来很复杂的玩意儿。传统的直升机靠旋翼提供升力，旋翼的面积决定了它飞不快，一旦速度太快，前进方向的旋翼叶片就会失速。这就好比骑自行车，速度太快，风阻太大，腿根本蹬不动。轻转旋翼机呢，它的旋翼在起飞时可以朝上，让飞机垂直升空。到了空中，旋翼慢慢转到朝前，飞机就像普通的螺旋桨飞机一样高速飞行。听起来是不是很神奇？ MV75 夏言2在 V22 鱼鹰的基础上进行了革命性的改进，发动机短舱固定，只有旋翼旋转，大幅降低了机械复杂性，同时避免了尾喷流对机降区域的干扰，采用传统的侧开门设计，方便士兵快速上下。相信关注军事的观众朋友对 V22 鱼鹰的可靠性问题记忆犹新，这个问题大家可以完全放心。 V22 鱼鹰的架构是整个发动机跟着转，机械系统复杂的像瑞士手表，在面对复杂的战场环境时就显得有些娇气了。而 MV75 夏言是只有旋翼转，发动机不动，结构上大幅度优化，更加简单，可靠性和安全性都大幅提升。美国陆军参谋长兰迪·乔治将军在宣布加速部署时说出了最关键的一句话：世界变化太快了，我们需要快，非常快。所以原本计划在2031年到2032年才交付的 MV75 经过陆军高层的直接拍板，必须提前，今年就要首飞。根据美国陆军2026年4月的最新预算文件，2027财年将追加约6亿美元的研发测试经费，来确保项目按计划推进。反观俄罗斯的军费，他们修库兹涅佐夫号航母的钱还在东拼西凑，更别说搞什么下一代直升机了。那欧洲呢？欧洲目前最先进的运输直升机是 NH90， 最大时速300公里，航程800公里，载员20人左右，跟黑鹰相比略有提升，但本质上仍然是传统构型。英国虽然有支奴干和野猫，但也没有任何轻转旋翼项目在推进。法国和德国联合搞的未来空中作战系统中，也只是提到了下一代旋翼机，至于产品还停留在纸面设计上，预计2040年才能服役。也就是说在整个西方世界里， MV75 夏言是唯一一款即将服役的轻转旋翼突击运输机，美国又一次走在了所有人前面。聊到这儿，肯定有观众朋友会问，就算夏言真的这么牛，他对实际战场能产生什么影响？不就是一个飞机吗？不愧是见多识广的观众朋友，提问题就是有水平。那我也不卖关子，接下来就给大家讲一讲都有哪些改变。第一个改变，空中突击从家门口变成全战区，传统的黑鹰直升机作战半径只有200-300公里，这意味着美军要突击敌方纵深，
必须先把前进基地建到敌人眼皮子底下。而夏言呢，作战半径超过700公里，可以从后方安全基地直接起飞，越过敌军前沿防空网，直插敌人心脏地带。美国陆军计划将 MV75 夏言2作为 UH-60 黑鹰的替代者，预计2030年左右开始大规模接替黑鹰的角色。项目全生命周期总价值高达700亿美元。美国陆军已经初步选定第101空中突击师作为首个列装 MV75 的部队。这支绰号笑鹰的传奇部队将率先感受夏言带来的颠覆性战力提升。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假设未来某天北约需要在黑海地区对某国沿海目标实施一次闪电突击，用传统直升机只能在距离海岸线100公里以内的地方发起，这个距离完全在敌方岸基防空导弹的覆盖范围内。而用 MV75 夏言可以从罗马尼亚内陆基地起飞，飞行700公里，从敌方防空网的间隙中穿插，在雷达盲区内完成机降，打完就跑。这种战术在以前根本不可能，因为没有任何直升机有足够的航程和速度来执行。夏言的出现等于把陆军的打击半径从战术级提升到了战役级。第二个改变，医疗后送从听天由命变成黄金1小时保卫战。乌克兰战场上，俄军大量使用无人机和远程火力打击医疗后送车队，导致伤员转运极其困难。黄金1小时的救治窗口形同虚设，很多乌克兰士兵本来可以活下来，却因为后送太慢而牺牲，在泥泞的战壕里流干了血。每次看到这样的新闻，我都觉得特别难受。而 MV75 夏言2的设计目标之一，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将伤员后送时间压缩到极限，将医疗覆盖范围从传统的几十公里拓展到数百公里。更快的速度意味着更少的伤亡，更多的家庭能等到他们的亲人回家。如果当时有一架夏言，那该多好。第三个改变，载人飞行器与无人机的协同作战，结合双方的优点和需求，打造未来空中作战体系。波音公司在2025年已经公布了 CX-2 轻转旋翼无人机概念，专门设计作为 MV75 和阿帕奇的中程僚机，执行侦察、打击、电子战等多种任务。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夏言不再只是一架孤军奋战的运输机，而是一个空中作战网络的指挥节点，带着一群样样精通的无人机僚机，在你忙得手忙脚乱时，也能为你分担压力。可以想象，战场上的夏言必定是如鱼得水。那夏言被敌方防空火力击中了会怎样？这点大可不必担心，它的装甲和生存力设计远超黑鹰，关键部位有凯夫拉防护，油箱有自封闭技术，旋翼可以承受 12.7 毫米子弹打击。就算最坏情况发生，一枚肩扛导弹命中了发动机短舱，由于 MV75 采用的是双发动机独立布局，而且发动机短舱固定，即使一侧发动机损毁，另一侧仍然可以提供足够的动力，同时旋翼仍然可以调整角度，实现紧急迫降。这生存能力是黑鹰那些单旋翼直升机无法做到的。反观俄罗斯，他们在乌克兰战场上直升机损失惨重，卡52和米28大量被击落，不得不将直升机撤到距离前线数百公里以外的后方机场。俄罗斯曾号称要搞下一代高速攻击直升机 PAK-AA， 目标是将速度提升至传统直升机的2倍。实际上研发进度遥遥无期，连原型机都没见到影子。一边是夏言的加速部署，一边是俄罗斯直升机在战场上被无人机追着打，这就是差距。有人说轻转旋翼机贵，有人说轻转旋翼机复杂，但贵有贵的道理，复杂有复杂的价值。美国陆军用60年时间证明了什么叫灯塔引领，从 V22 鱼鹰的技术积累，到 V280 英勇的原型机试飞，再到 MV75 夏言2的正式命名。美国在轻转旋翼领域的技术沉淀，不是随便哪个国家拍拍脑袋就能追上的。2026年4月15日，夏言2这个名字被正式点亮的那一刻， AH-56 夏言60年前的遗憾终于得到告慰。MV75 夏言2不仅是一款新飞机，更是一个信号。美国陆军航空兵的未来已经从单旋翼时代跨入了轻转旋翼时代，事实胜于雄辩。战场上的夏言从敌人头顶呼啸而过时，一切质疑都将烟消云散。这就是美国梦的速度，当你还在发出质疑，它已经抵达。感谢各位看完这期硬核分析，你觉得 MV75 夏言2能在未来战场上发挥多大作用？轻转旋翼机技术还有什么可以改进的地方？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如果你喜欢这期内容，别忘了点赞、订阅、收藏、转发。咱们下期再见。